国军退出役官兵辅导委员会，新北市荣民服务处配合就业服务处办理征才活动时候，都会在现场设置咨询站。其中这项有关荣民就业服务津贴的福利，您不能不知。关就业津贴的补助，那希望大家一定要妥善运用这个就业稳定津贴的补助。你找到工作之前，你到我们这边来，不管是讯后的推荐，或是推荐的补助等等啊，它有最多可以到12000。我相信对这个一个人刚出社会就业的来说啊，应该是帮助是非常大的。荣福处表示，这笔就业服务津贴希望荣民能够妥善的运用，以激励退出役官兵之后长期就业为目的。那希望大家稳定就业3个月之后，能够拿到这个1年期的就业津贴补助，稳定在这个工作上，同时家计也顾到了。有关任何有关退出役官兵的福利措施，都可以到我们荣福来洽询，我们很热诚的为您服务。荣民也很感谢荣福处能够在第一时间的协助，教导他们如何进入职场，再找到人生事业的第二春。我们荣民服务处里面有跟新北市政府就业媒合，让我们多一份寻找我们上班或是就业方面的一些相关的资讯，使我们心中有一种感激荣福处对于退伍官兵们的一些照顾服务。此外，有关推介就业稳定津贴想申请的事项，荣福处欢迎来电洽询，帮助退出役官兵都能够成功就业。记者黄佑贤，新北市报道。